哦，那他听到我讲英文，他就一直走了，他的一句话都不讲了。不然的话，他可能还停下来跟我对话。OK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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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ay, oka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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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这个其实香港人的问题，但是也是有因为很多外国的人在香港，比如说坐地铁，他能一个人占两个位，但是因为他是外国人，你很多人就觉得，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讲，不会，他会觉得我就，反正这个就是你的看得出来，他们的问题是什么。OK，他们就觉得你是讲英文的，你可以来欺负我啊！但是国内的，或者是大陆的同胞，如果他们是做了很小的事情，他们就觉得，哎，我现在是不是高你一等了？我就要来欺负你。我，因为他是被受害者嘛，现在变成施害者，他就这种心态哦，啊。当初的被害者，现在变成加害者了哦。他对的，就是在老外面前低一等，但是在中国人面前就高一等，对不对，对？他觉得啊，没有，就是在主要是国内了，主国要内是的大陆，大陆人的面前就高一等，这样对。他们以为了，他们觉得了，其实没有。现在就是不管是教育的水平，还是那个人品。还有就是很多方面，其实香港人真的就是哇，很讨厌。就是说我自己是一个香港人，但是我觉得我是强国人了，我不喜欢这样的一个感觉。所以我回香港，我觉得哎，我好像我去了什么地方，那些人好奇怪呀、啊。就是反正你要吵架，很容易就可以吵架了，在香港。你觉得香港这个情况这几年是更严重了，还是有改善呢？没有了，更严重，还更严重啊？哦。因为其实本来因为为什么？因为香港现在是一种意识形态太 OK。反而是正行，但是香港的意识形态现在是政府的官员在带头做，有哦，所以但是他们的意识形态刚刚好相反。啊，就是说，我们现在，已经19年完了嘛，现在都是那些所谓的皇室，他们都，被打败了，算是被压下来了，所以他们就要投去，我们说是怎么讲呢？就是逢红的就要唱，就要逼，就要支持，反正。大陆讲什么？我们本来要做，比如说要做10分的，现在我们要做20分，做到过头了，完全是过头了。然后就很让香港人反感，就这样的舔话共是不舔是？过头了，是不是？我不能说舔，我不喜欢这没，个我舔知共道，的但是字。用我们台湾人的讲法就是舔共啦，开始变舔共舔过头那种感觉，啊，反正就过了。反正政策本来要你做10分，啊，没有了，他们超了，可能做了20分，结果变成很奇怪的一反些而大现家象。反感，对不对，就是反正我的弟弟啦，还有就是我的一些亲戚在香港的，他们每次我去到就会讲啊，香港的政府怎么什么什么什么不好，但基本上他们也不是反共的，也不是反对中。就是说，觉得他们意识形态过了，矫枉那过这样，正的啦，哦，等于是这样，那就是矫意枉识过就正，是。好，了解。那个这位小姐姐，我想请问你一下，就是你说你小时候就是从小接受到那个教育，也让你会觉得就是那种殖民式的教育，也让你觉得好像就是高人一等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你为什么后来就改变了呢？不会说嘛，出国就会爱国嘛。哦，你是出国才爱国，大概是怎么样的经历可以分享一下吗？就是我是去南美洲，就是我去得很远的秘鲁秘鲁，那边读书，然后其实他们在秘鲁也没有怎么歧视，其实，在秘鲁这一种。南美洲的属于第三世界的国家，他们其实对中国人是很喜欢中国人的，对，但好像是，南美那边还蛮有几个国家还蛮友中的啦，对，
对对，因为最主要是中国人有钱嘛，对对对，中国人有钱啊。然后，但是尽管到了这一种国家，但是你就感觉哎，干嘛我们中国人好像不一样了？就我因为我的亲戚他们是国内去的，大陆去的，我是香港去，他们就对我有一种仰望的、仰视的那种。然后然后一直在跟我说，你是香港人，你们为什么那么傻了？来这种地方，来这种鬼地方？因为这个是我的大伯在那边住嘛，其实是他算是有钱的，所以我去也是读书了。然后就是觉得哎，你们呀，反正是就是因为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感觉哎，我去看，我的那我才去。寻根了，就是说我要知道我自己是什么人，然后我的根是什么，然后当我去读一些历史啊，或者是政治上面，中国我们国家处处被打压，然后但是从一穷二白到现在那么强，我觉得是很强了。里面基本上是白手起家了，还有很辛苦的去赚那些肮脏钱的，不肮脏钱，是辛苦钱啊，对辛对，苦因钱为呐，对了，对，辛黑苦钱。手啦，也可以说肮脏钱啦，但是是肮脏自己的双手，辛苦的那种赚对对钱对，啦，那个不是犯对，罪的。不是犯罪的那种肮脏，台湾把它叫黑手啦，是辛苦钱啦，然后越看就是因为这个，我才发现，哎，其实香港也是，为什么重要？为什么香港会被英国啦，还有很多国家，就是算是一个争抢的地方，就是因为它在国门，其实它一直是沾着中国的水来展的，所以我才因为这样，我知道哦，原来我的根就是中国嘛，所以就这样才变了，就是从每一次都干着，我觉得毛泽东真的很伟大，就是说他是我最喜欢的一个你是其出了中之一，国，他觉得毛泽东伟大，喜欢他。那没有了，肯定要看书了。出了国开始了解这样，好对的，对，，OK。还有就是台湾，以前我在南美洲的时候，其实看很多台湾的，以前我不知道台湾跟中国是什么关系的，但是我一直以为台湾就是中国啊。后来因为那个时候很多那种旧的那种。我不记得那个杂志叫什么，反正就是台湾的大外宣吧，就是他会会寄到我们所有中国人的家庭，他会寄那个杂志啊这种，就指台湾的，我不知道是什么名字，很旧的那种，以然前后的是我不是啊？对对对，然后发现哎很多这种书，然后我就去看啊，那个时候台湾好有钱啊。对，对，但是那个时候也应该不是宣传台独吧？那个时候应该宣传就是中华民国是中国的那种。中华民国的，那大反正那个时候大家各两岸嘛，就是各自统战，各自争取中国人认同了。当时那个时代，对，真的真的，但是后来因为其实说真的，台湾如果就是说。中华民国，它能振兴中华，能够带领整个中国崛起的话，基本上我也觉得 OK 啊，你就承接中国的那个主权吧。我身为一个香港人，我是这样看的，我没有觉得中华民国你就不可以。但是现在的问题就是，你整个台湾就是没有把我们中华。整个福星放在心上，基本上眼都不看一眼，就只是看自己。然后，如果中国交给中华民国的话，
可能我们现在就很惨啊，就我自己个人的看法啊，纯粹这么气。好，我没关系，你说，啊，就这样，就是大概我，所以我是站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那一边，我觉得，应该要让中国统一。好，OK， 好，非常谢谢这位香港的这个小姐姐跟我们分享啊，香港的情况，然后你自己的这个这个出生的这个经历，然后告诉我们为什么香港会这样子啊，这个你香港当地人来剖析香港啊，这个非常非常有说服力的啊。好，谢谢你啊，这个香港的小姐姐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今天我要喜欢你啊。啊，这不趁乱告白哦？谢谢你哦，喜欢是那种。是那种，请问你是主持的风格而已。哦，不是说是人、啊、不是俊俏的外形，是不是？啊，你又没有。好了，那没关系，那谢谢你都可以了啊、哦，风格也可以啊、哦。好，谢谢你啊，这个香港小姐姐啊、哦，谢谢啊、哦，好，拜拜。哎，来那个谢谢 YT 的抖内啊，来谢谢这个。Stan 啊，请杰克买份猴堡，以后杰克可不可以考虑按国家不同搞些专区 coin 啊？你开放 coin 墨尔本已经一点了，是不是啊、哦？而且偶尔分区也可以不同国家，我又没有办法分区啊，我怎么分区？我怎么知道谁是哪一区，谁是哪一区啊、哦？好，来下一位哦，嗯，哎。